大家好，欢迎来到看风云节目，我是明镜。今天和大家聊一聊许家印离婚了 ，Big 元捐赠64亿港元的背后隐藏了什么？一些中国网友公开露脸表示，只要给枪，真正的敌人一个也跑不了。在进入话题之前，首先感谢网友温温9233对我们的爱心支持，另外还请大家点赞订阅。您的支持能帮助我们这个频道成长，让更多的人了解真相。日前，网上盛传恒大集团创办人许家印和妻子丁雨梅离婚了。外界分析，丁雨梅可借此在财务上与许家印进行分割，规避恒大巨额债务。面对媒体求证，恒大方面表示不清楚，没有消息。起因是中国恒大14日晚间发布的一份公告中，丁雨梅被称作独立于本公司及其关联人士的协力厂商，而以往她都被称作许家印的配偶。在这之前，中国恒大发布的2021年中期报告中，丁雨梅仍然以许太太的名义出现。外界认为此举或为技术性离婚，许家印用离婚来转移财产，切割债务。但有法律人士指出，即便离婚，在婚姻内产生的共同债务仍需共同偿还，离婚无法达到隔离个人债务与夫妻共同债务的目的。公开资料显示，现年66岁的丁雨梅出生于安徽睢溪县丁江楼村，大学毕业后被分配到河南省舞阳钢铁公司上班，当时贫困生许家印靠着助学金完成学业。1982年从武汉钢铁学院冶金系毕业，武汉钢铁学院就是现在的武汉科技大学。随后许家印也被分配到武阳钢铁厂工作。第二年，许家印与丁雨梅结为夫妻。许家印在武阳钢铁厂一干便是10年。上世纪90年代初，许家印辞掉铁饭碗，揣着2万块钱和丁雨梅带着2个儿子来到深圳，一切从零开始，做打工仔。一家四口租住在一套两室一厅中的一间小屋子里，夏天连电风扇都舍不得开，一家人天天打地铺，因为隔壁租户有空调，冷气会透过门缝吹过来。许家印从来都是把可以吹到凉风的门口位置让给丁雨梅和大儿子睡。创立恒大集团之后，许家印将大部分时间都花在了工作上。在恒大内部盛传着关于许家印和妻子的一些故事，例如许家印当时非常忙，他常常忙到凌晨2、3点才回家，睡一会儿就去公司，有时候他担心吵醒妻子，就去沙发睡觉。1995年，丁雨梅因为子宫外孕被送进了急救室，有生命危险。为了不打扰许家印，他不让医生通知许家印，直到脱险后才和朋友打了声招呼。许家印听到消息差点崩溃，连忙开车到深圳医院去看望妻子。许家印对外界描述丁雨梅说，她有学历，有自己的事业，但是为了照顾我，她都放弃了。我欠她太多，婚后这么多年，我们有吵架，但从没真正翻过脸。别的我不敢说是公司第一，但我们夫妻的感情，不自夸地说，一直是恒大人学习的榜样。不过许家印不许妻子参与公司的管理，因为他希望恒大做一家现代公司，而非家族企业。2018年，许家印和妻子曾回到河南省周口市太康县老家看望父老乡亲，当时丁雨梅一头短发，显得成熟干练。丁雨梅沿路不断向老人们问好，给孩子们发糖。生活中的丁雨梅极为低调，那次也是她首次正式曝光，网上几乎搜不到她的照片。在恒大巅峰时期，丁雨梅凭借对恒大的持股，曾连续2年跻身胡润女企业家榜。2017年、2018年，丁雨梅身价分别为210亿元、205亿元，位居榜单第17名、第16名。值得注意的是，根据今年7月恒大系三家主要公司发布的财务数据，中国恒大、恒大汽车、恒大物业三家上市公司总负债超2.6万亿，
而总资产约为 1.96 万亿，净资产负6400亿，出现严重资不抵债的情况。有律师认为，恒大的债务和许家印个人在其中的一些约定或者法定的连带责任，丁宇梅不一定要承担。其实许家印离婚的消息不是现在传出来的，早在2021年9月份恒大爆雷时就传出这个消息，而且包括恒大多位高管、地区公司的法人都传出离婚的消息。如果消息属实，这就是技术性集体离婚。外界质疑，离婚了就能规避债务了吗？这里面的门道外界还看不透，但我们可以肯定的是，房企有事，受伤害最大的是那些买了恒大房子的老百姓。就在许家印离婚的消息被传得沸沸扬扬之际，又传出中国又一大型房企碧桂园债务爆雷的消息。在爆雷前，碧桂园捐出了 6.75 亿股份给慈善机构。外界注意到，这个慈善机构是碧桂园董事会主席杨惠妍的妹妹创建的，这也是一项技术性操作，意味着碧桂园一旦宣布破产，公司资产被拍卖清算，慈善公益基金里面的钱是不允许被清算的。7月30日，杨惠妍宣布将名下持有的 20% 碧桂园服务股权捐赠给国强公益基金会，按公告披露前最后一个交易日收盘价计算，杨惠妍捐赠的股份对应价值高达64亿港元。国强公益基金的创始人是杨惠妍的妹妹杨子莹，这家香港基金会在今年6月13日才成立，注册资金仅100港币。这家基金会还承诺10年内不会卖出受捐股票，并且投股权委托给杨惠妍，也就是说这笔捐赠不影响杨惠妍的实际控制人的地位。财经分析人士老蛮频道发推文说，明确说吧，这次股票捐赠就是碧桂园在爆雷之前股东的资产转移，并且是恶意逃避债务的行为。这种捐赠行为在法律上是无效的，是可以被债权人申请撤销的。8月7日，碧桂园未能支付两笔美债利息，随后碧桂园债务爆雷，旗下11只境内债券停牌，进行债务重组。台湾财经专家黄世聪表示，过去碧桂园是中国所有地产商里面整个运营都相对比较稳定的一个地产商，相对较万达、恒大，他投资很多其他的产业，碧桂园主要投资房地产，一直比较集中在房地产本身，没有像其他地产商那样盲目扩张。通常房地产开始不好的时候，都是一些财务结构不太好的地产商开始爆雷，万达最早，紧接着恒大。恒大万达出事的时候，碧桂园相对比较好，所以很多中国民众把它叫做宇宙第一房企。但没想到这一次连碧桂园因为两笔债务也没办法履约，如果它也爆雷的话，等于是优等生也出现了危机，当然对市场的压力会更大。黄世聪表示，万达和恒大比较着重在一些大城市的发展，碧桂园大多都在比较小一点的城市。这一波中国房地产的下跌是从一线城市传导到二三线城市，是全方位开始下跌的一个状态。当初的碧桂园不是不会爆，而是说这个传导效应还没有到二三线城市，那现在已经来到了二三线城市。如果碧桂园爆雷，不论是大城市或小城市，整体的中国房地产经济都非常的糟糕。独立经济学家龚生利表示，中国改革开放40年了，从80年前后开始转型到现在，唯一壮大的就是房地产业了。据说房地产大概占了中国经济成分的 16% 左右，以教育来讲，据说才占 2% 左右。与欧洲、美国等法治国家相比，中共体制上有两大灾难，一个是老百姓是花自己的钱接受教育，没有享受到国家的福利，另一个是全球的国家几乎都是免费医疗，而中国老百姓是花自己的钱来看病，养了医院，养了医生，而且病都没有好。龚生利说，房地产占的经济比例太高了，
影响的产业太多了，钢铁产业、建筑产业，连水电产业都有影响，也必然影响到金融业。中共地方政府挣的很多收入都来自于房地产，自治区和省政府是没有土地的，土地都是在市级政府里面，主要是市政府、县市政府不能卖房了，不能卖地了，地方政府怎么活呀？这是一个空前的难题。中国经济不断下行，让中国民间的怨气不断高涨，一些内地民众越来越大胆了，有人甚至公开表示要枪，并高喊创业。而创业在中国网络用语中就是造反的意思。最近推特网友回头看发了一段视频，视频中几位中国网友公开露脸，他们说的内容基本一致，那就是假如战争来临，请祖国放心，只要给枪，真正的敌人一个也跑不了。一位网友留言说，我很好奇为啥他们强调真正的敌人，说的时候还咬牙切齿的。有网友笑说，真正的敌人不敢发枪吧。另一位网友直截了当地说，真正的敌人就是中共 CCP。 也有网友说，如果没有枪，我可以给美帝带路。一名中国网友留意到微信群最近好像很少被封了，他说，我现在只有一个大学校友群，聊的都是时事，以前两三个月就封一次，甚至群里校友被警察喝茶，今年这个群存活了超过8个月。另一位网友分析说，应该是现在经济下滑，维稳经费不够了，审核力度变弱了。据中共官方资料，2009年中共维稳费首度超过军费，但从2014年起，中共只公布中央公共安全预算，不再提全国维稳开支。今年中共公共安全支出预算超过2000亿元人民币，同比增长 6.4%。 刘女士告诉记者，中共最怕老百姓革他的命，所以就增加维稳费，但是在我看来，他的灭亡是必然的，现在人民在觉醒，中共再增加维稳费也没有用，不实施人政暴政是一定要灭亡的。好的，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请记得点赞、订阅、留言，并转发给您的朋友。世事变幻，笑看风云，我们下期节目再见。